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朱慧宁，我是一位从台湾台北来到厦门湖里创业的创业者，目前呢在经营的是国际动物沟通学术这样的一个项目。这里呢是我每天工作的地方，今天我们要插花，这是我买的鲜花。早上一来到公司，会跟小伙伴们一起插花。我们准备了很漂亮的鲜花，用更漂亮的颜色来打开一天美好的开始。我们一开始就选择来到厦门，其实在厦门这个地方，对于新兴的产业啊，或者是新兴的一个想法，它的包容性特别的大，那对于年轻人的一个发展，它也特别的强。到了中午，我们最习惯的事情就是跟小伙伴们一起吃饭。我们自己来包属于我们自己形状的饺子，也代表着每个人不同的性格状态。当饺子入锅的时候，也就像大家不管来自哪里都融合在一起。这是谁啦？这是小飞。这是我第一个包的，应该。吃饺子喽！他拿着筷子吃饺子，你拿着筷子。因为我们是吃素。但是呢，我们把这个素饺子做出肉的味道，然后里面呢，我有加酸菜，然后高山的毛白菜，还有包菜，然后非常的好吃。吃下热腾腾的饺子，也准备揭开下午繁忙的工作。看到了最近海洋水污染的问题，让我们大家也非常的忧心。于是我们规划要到最大的海洋馆来跟这些海洋动物打招呼。因为我们去年呢带大家去看野生动物，那大家还记得去年野生动物吗？对吧？发现了，还一起和北极熊发现，就那只长得帅。所以说这次大家去就可以大量的增加自己的动物沟通库。海洋会有是的。养宠物的人越来越多，然后关注宠物的需求的人也越来越多，然后那时候就发现说这个行业里面呢，有一个重要的服务区块，就是宠物心理的部分都还没有人在经营，那我们就看到这样的一个商机，也觉得是一个蓝海市场，所以那时候开始经营动物沟通项目的。我们在2022年呢、其实也受邀出版社邀请，我们来出了这本关于动物沟通的书籍，所以我们也变成第一位去出这样书籍，在里面有非常多的案例，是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些行为问题的时候，很多人也会来找到我们来做一些动物沟通的咨询。
在结束了一天的繁忙工作之后，我们会聚在一起，有老师带领着我们，让自己静下来，让整个人放松下来，缓解一天的繁忙，静下来，迎接明天更好的开始。因为来到厦门的创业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我都会常常在外地出差，然后有时候去上海啊，去北京啊，或去深圳啊，不同的城市。那每次要回来厦门的时候，都会说那要去厦门了。然后再来呢，就发现我会说哦，我要回厦门了。那现在我会说我要回家了。